老太太只是喝了一口水，她就变成了绿眼睛的丧尸，开始攻击周围的人类。而引发这场灾难的原因，仅仅是资本家想在冬天打高尔夫球。他们派出一群身穿防护服的人，身上背着绿色的药水，不断往草地上喷洒。然而他们却不知道，这种水里带着致命的病毒。第二天，球场老板来到这里，发现整个草地变得绿油油的。就在一位富豪将球击飞之后，高尔夫球一杆进洞，而病毒顺着管道进入了自来水管，然后蔓延到整个小岛的居民用水中。一个男人刚好喝了一杯水，他的整个牙齿都变成了绿色，紧接着身体发生了变异，男人直接冲进了浴室里，对着妻子张开了血盆大口，妻子也被感染成为了丧尸，就连动物也被感染，开始攻击着人类。警员强哥接到报警来到社区，正准备解决邻里纠纷时，一个老太太疯狂向他跑来，他吓得躲进了车里。老太太隔着玻璃嘶吼着，强哥向总部请求支援，可是总部没有一点回应。强哥又给女儿打电话，可是也没有接通，因为他的女儿此时也正遭受攻击。男孩小帅和妹妹都没被感染，因为小帅每天把可乐当水喝，而妹妹泡奶粉用的是瓶装水。可是妈妈就没有这么幸运，因为她喝了绿色的蔬菜汁，整个人也发生了变异，眼睛牙齿都变成了绿色。她张着血盆大口想要攻击小帅，小帅急忙逃出了家门，可是一个不小心摔倒在地。危急时刻，母亲被一辆越野车撞飞了出去，车上下来的是强哥，强哥告诫小帅赶紧回家藏起来。就在此时，街上出现了好几只丧尸，小帅赶紧拖着母亲回到家，在丧尸追来前把大门关了起来。男孩每天只喝可乐不喝水，殊不知这个举动救了他一命，因为小岛的自来水被污染，岛上的居民都变成了丧尸。为了阻止病毒的传染，上级领导下令封锁了小岛，随后为了阻止丧尸逃出小岛，军方把大桥都炸断了。男孩想要向外界求救，可是小岛已经被断电，手机也已经没电了，而男孩的母亲也变成了丧尸。男孩将母亲关在浴室，想用蔬菜喂养母亲，却发现妹妹爬到了浴室。男孩赶紧用蔬菜将妈妈引出了浴室，没想到妈妈不小心碰到了电视柜，电视机翻倒了下来。又过了几天，家里的食物已经断绝，可是妹妹还小，不能饿着。男孩想要给妹妹找吃的，发现周围全是丧尸。男孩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他将妹妹绑在自己身上，然后打开了大门。丧尸们被猫咪吸引，全都去追赶猫咪。男孩趁机跑了出去，他来到了小镇上的超市，却发现这里大门紧锁，而丧尸群也朝着他追来。危急时刻，一只手出现将他拉进了超市，原来是强哥在这里。强哥的女儿也已经被感染，他被关在一个房间。为了治愈女儿，强哥准备去自来水厂探查。第二天他们刚出门，强哥的女儿就开始嘶吼起来，原本安静的丧尸群开始疯狂的攻击他们，还好两人有惊无险的开车离开。另一边，小岛上来了一对双胞胎杀手，他们是神秘组织派来毁灭证据的。此时球场老板还在销毁证据，殊不知自己已经命不久矣。双胞胎带来了解药，可是为了一劳永逸，老板也一起被灭口。而男孩和强哥已经来到水厂，球场老板为了在冬天打球，向草地喷洒不明液体，没想到液体带有致命的病毒，小岛上的水资源被污染，整座岛上的村民都变成了丧尸。小帅和强哥来到水厂调查，他们进入了工厂内部，强哥的女儿突然跑进了水池，强哥赶紧下水想要将女儿拉上来，突然一只丧尸出现，强哥只好拿女儿挡住，可是小帅不小心发出了声音，引来了一大群丧尸追着他，还好他及时躲进了车里。另一边，强哥不小心拉断了女儿的手臂，他用女儿当挡箭牌，有惊无险地回到了车上。而小帅发现女孩的手臂上长满了绿草，他觉得病毒的源头在高尔夫球场。此时双胞胎已经来到球场，他们将解药释放在草地上，24小时内就会消灭病毒。强哥等人也来到了球场，他将女儿关在一个房间，而小帅也将妹妹安顿好。随后两人分开寻找，强哥发现地下室被安装了炸弹，就在他拆炸弹时，他的身体也被感染，还好在最后关头暂停了倒计时。双胞胎发现炸弹被解除，两人再次回到了球场里，他们找到了小帅的妹妹，并给他喂食了病毒。不知情的小帅抱起了妹妹，随后他被双胞胎堵住了去路。只见双胞胎控制住小帅，另一人捂住妹妹的嘴巴，想要把病毒喂给小帅，没想到妹妹咬了双胞胎一口，而强哥也出现在这里。小帅慌乱中踩中了解药，妹妹正好吸了几口解除了病毒。双胞胎被咬伤后知道自己活不下去了，于是两人自我了断了。小帅用手机向外界发送了求救视频，军方派出了直升机前来。正当小帅以为得救时，没想到军队是来清除丧尸的，就连幸存者也不放过。小帅带着妹妹赶紧逃离了球场，发现对岸有艘小船驶来。就这样，小帅和妹妹成功获救，而小帅把断臂丢进了湖里，一只鱼啃食了带病毒的手臂，看样子病毒会再次大规模爆发。影片也到此结束，喜欢影片的请点赞关注，我是金乐，我们下期见。